是这首啦。不是，那你刚刚不是弹这个吗？啊？不是这首啊？不是。如果你要跟我合唱，那肯定要先男扮女装，你知道吗？林俊杰暌违三年终于开唱，除了演唱自己的经典歌曲，还惊喜合体亚洲天王周杰伦，两大天王梦幻同框的画面又再次引起全场暴动。对方名曲外，还不免上演一段很闹的 talking 桥段，让粉丝表示实在太爆笑啦。不是这首啦，不是你刚刚不是弹这个吗？啊？不是这首啊？不是。那刚刚弹错了是不是？哦，刚刚弹错了，我修正一下，修正来一个。如果你要跟我合唱，那肯定要先男扮女装，知道吗？好，可以，来一个。好，来这首。知道是什么歌曲吗？这首可以吧？说好不哭。来，先来一个。那就期待下次林俊杰男扮女装再合体周杰伦喽，相信又会引起一波粉丝轰动了。巴拉采访组整理报道。